纳米比亚摄影展将遥远国度的自然景观呈现在大众的眼前。走进地球彼端的非洲家园影像展，其中一个展区纳米比亚作品精选，是由 ACC 香港志工协同专业摄影团队拍摄的精彩作品，将纳米比亚的自然风景与风俗民情展现出来。那我们知道纳米比亚啊，它是一个观光比较著名的一个国度哈，它的是大小是我们台湾的23倍，但它人口只有250万。但是它是那个自然的风景是非常的优美，特别是最有名的一个红沙漠，就是世界最古老的一个沙漠红沙漠。那透过这个作者呢，是我们香港的一位工作人员呢，他就带领一个专业的摄影团队到纳米比亚去拍摄的，那所以说这个作品就非常的精彩。那特别在纳米比亚，它有一个它的人种呢是比较多，有11个那个原住民，最有名的就是一个红人族。那所以透过这些照片呢，如实的呈现他们当地的生活的一个状态。纳米比亚 ACC 院区在2015年至2016年完工，包含2栋仓库、多功能馆、3栋儿童村与2栋职义工宿舍等，是第一个规划2层楼为单位的儿童村，并创办中小学，为非洲院童提供完善的学校教育。时方新闻黄慧茹、肖瑞峰高雄采访报道。